我们直接躲进空洞不就好了吗？躲进空洞也没用，躲进空洞你依然会被闪电给劈到。享受游戏，热爱生活。大家好，我是木轩，欢迎木轩的趣味生存。我们今天要玩的这个数据包叫做不可能难度十倍版本。那这个数据包也是一位国外大佬所制作的，他在制作出第一个版本以后呢，立马就有生存大佬进行一个通关了，所以他现在做的这个不可能难度十倍版本就是为了拖死那些生存大佬。那本期视频点赞超过10000，我们就利用这个数据包通关我的世界。那么说到做到，那现在呢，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不可能难度到底有多么的难呢。第一个难度，要制服仙都树，他直接把我们玩家掐得死死的。如果我们徒手录制我们的原木，获得的只有我们的木板。如果你要获得一颗完整的原木，必须要用到我们的斧子去录制我们的木头，才能获得一颗完整的原木，这是大大的拖慢了我们生存岛的一个节奏啊。第二个难度，游泳会让我们感到饥饿。我们现在进入泳池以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直接就是还没进入到水底里面就已经套上一层饥饿。而且在我们这样的困难难度下，我们的饥饿如果一旦被套上的话，我们掉血的一个速度啊，掉饥饿的一个速度是非常非常快的，所以对于那些游泳的玩家可是非常的不友好。第三个难度，正常来说我们如果录同一个方块，大家看一般来说都会叠加的，不过在这里的话，我们两个方块的话明明两个都是泥土，它却不叠加在一起，也是放不到一起的，大家可以看到，所以它就强行的占了我们一格物品栏，也就是如果我们在挖矿的时候也要合理的利用到我们的物品栏的一个空间，也是非常难受的。第四个难度就已经开始很难受了，如果我们平时仅仅只守在我们沙子或者我们的草方块上，它判定这些方块上面都是非常软的，所以我们光着脚走上去都不会扣血。如果我们要下矿的时候，下面都是石头或者砂岩这种东西，它是觉得这些方块非常硬的，所以我们不能盲目下矿，没有穿鞋子的情况下，这时候我们必须要先准备好一双鞋子，再走进我们的矿洞里面，这样子下矿才是最安全的一个选择。第五个难度，如果你一直选择疾跑的情况下，在原版生存中你仅仅只会饥饿，不过在这个究极难的版本当中，你会持续的受到一个扣血效果加上一个眩晕效果，直到你停止疾跑才会失去这个效果。六个难度也是一个非常拖节奏的难度啊！你以为你下矿以后得到我们的铁矿石就可以做出一套装备吗？根本没有这么简单。我们把我们的铁矿石放到我们熔炉以后，我们等待它的一个烧制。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我们得到的并不是直接的一个铁锭，而是得到的是铁力。铁力，得到铁力我要合成一套装备得需要多久啊？第七个难度，当你辛辛苦苦的攒出一套钻石甲准备穿上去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身体会疯狂的扣血啊！无论你穿哪套钻石的装备，反正身体判定都是会扣血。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难度判定当中，钻石是非常坚硬的东西，如果你拿钻石来做出的装备是上面是非常坚硬的，你穿在身上是直接会扣血的，所以钻石甲是不可用的。八个难度啊，在生存当中遇险相识也是非常正常的一种情况，不过在我们这个究极难度当中啊，无论是刷怪龙还是自然生成，还是我们刷怪蛋刷出的僵尸，全部都是我们的小僵尸。小僵尸移动速度又快，攻击力还高，非常难以对付，所以这个难度你遇到僵尸也是一种非常大的一个难题啊。第九个难度，很多小粉和我一样准备好一套装备以后就决定带上床，利用床在末地会爆炸的特性来杀死末影龙。不过在这个模式下，你放出床他会给你一个告示牌，说道不错，这是个好的想法，他会嘲讽你，你的床都没有用，你这时候只能干脆的把这个告示牌给撸掉，你就获得一个告示牌，你的床就白给了啊，床都没有用啊，我们只能徒手准备好弓箭和我们的钻石剑。休息难度，如果你在这个模式中遇见下雨天气你就完了，因为在这个模式中下雨天气等于死亡，你会疯狂的遭到雷劈啊。有的天真小粉就觉得我们直接躲进空洞不就好了吗？躲进空洞也没用，躲进空洞你依然会被闪电给劈到。那么本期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大家可以注意到在我们这个难度下，即算外面主世界下雨，我们来到另外一个次元末地也一样的是会被雷劈中的，是不是非常的难受啊？所以本期视频点赞超过10000，我们就利用这个难度去通关我的世界。好的，那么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们就下期再见吧，拜拜。